长期以来，固态电池技术一直是电动汽车产业内备受关注的热点话题。多项调查结果显示，大约76%的用户都表示这项技术是他们最为关心和期待的进步。近期，特斯拉公开了其自主研发的固态电池版本，并计划于2026年率先应用于其入门级车型 Model 2，而非价格更为昂贵的旗舰产品。这一决策引发了业界对于特斯拉战略意图的诸多猜测。为何这家公司会选择将其最先进的电池技术首先搭载在其价格最低的车型上？相较于目前广泛应用的磷酸铁锂电池组 ，Model 2所配备的固态电池在续航能力、耐用性、快速充电性能以及长达10至15年的综合拥有成本方面，究竟存在哪些显著的差异？如果您对特斯拉及电池技术的深度分析感兴趣，欢迎订阅未来科技频道。您的支持将助力我们早日突破2万订阅量，开启订阅通知，确保您不会错过后续精彩内容。特斯拉为何选择 Model 2作为固态电池的首发平台？推动特斯拉在2026年将固态电池技术应用于 Model 2的关键因素是什么？当搭载固态电池的特斯拉 Model 2推向市场时，正值市场面临双重压力之际。特斯拉正受到来自2个方向的挑战，在入门级市场，中国品牌正以惊人的速度和持续的价格下探，对电动汽车市场形成强大的冲击。比亚迪海鸥便是一个典型的例子，这款小型车的售价约为7800至11000美元，但在国内的测试中却能实现约300至400公里的续航里程。国内测试数据对于大多数城市用户而言，这已经能够满足日常通勤的需求，且其成本远低于 Model 2预计的15000美元。与此同时，中国正在积极推动磷酸铁锂电池技术向超快速充电的新阶段迈进。比亚迪宣称其最新技术可以在大约10分钟内增加约400公里的续航里程，某些配置下的总续航甚至可以突破700公里。这意味着消费者仅需花费10,000至12000美元即可享受到类似于燃油车快速补能的体验。如果同等价位的特斯拉 Model 2仍然采用传统的磷酸铁锂技术，需要20至30分钟才能充电至80%的电量，那么它很可能会被消费者视为成本更高且便利性不足的选择。这成为促使特斯拉考虑为 Model 2研发新一代电池技术，而非继续依赖4680电池与磷酸铁锂技术的首要原因。在市场的高端领域，日本与欧洲的车企正通过积极研发固态电池技术来提升消费者对未来电动汽车的期望值。丰田及其合作伙伴著有《金属矿山计划》在2027至2028年间实现固态电池的商业化应用，初期将应用于售价约8万美元起的高端雷克萨斯车型。这些车型旨在实现比现有液态锂离子电池更长的续航里程、更快的充电速度和更高的安全性。此外 Stellantis 和 Factorio 也在合作开发能量密度约为每公斤375瓦时的固态电池，目标是在约18分钟内将电量从 15% 充至 90% 以上，并计划从2026年开始应用。固态电池技术正被定位为一种高端技术，首先应用于高价位车型。当这2种来自低端和高端市场的压力同时出现时，特斯拉显然无法置身事外。该公司预计不会在 Model S 或 Model X 等高端车型上率先引入固态电池技术，而是选择将其应用于销量最大的主力产品 Model 2。因为这款车型直接服务于那些计划长期使用车辆8至15年的客户群体，而这些用户最为关注的是总拥有成本，包括购车价格、电费、维护费用以及电池更换的可能性。因此 Model 2作为特斯拉销量最高的车型，其目标用户群体最为关注车辆的全生命周期成本。如果特斯拉为 Model 2车型备约35至40千瓦时的高能量密度固态电池组，该车在得益于更轻的重量和高效的传动系统的情况下，仍然可以实现约250至近300英里的续航里程，并且不会将电池成本推高至难以接受的水平。Model 2内部固态电池与磷酸铁锂电池的差异，对于特斯拉 Model 2而言，真正的关键不在于固态技术听起来多么先进，而是它相较于磷酸铁锂电池能够带来哪些实际的优势。在15000美元的定价区间内， Model 2需要配备一种具备以下特性的电池：轻量化、高效能、10年以上的耐用性、具有竞争力的快速充电能力，以及在住宅附近停放时的安全性。转向固态电池技术将同时对以上所有因素产生积极的影响。续航与重量，固态电池的核心优势在于其更高的能量密度。目前大多数磷酸铁锂电池的能量密度介于150至180瓦时每千克之间，
一个40千瓦时的磷酸铁锂电池组，仅电池单体的重量就高达230至260公斤，整个电池包的重量则约为280至300多公斤。而已宣布早期量产的固态电池设计，普遍目标是达到250至300瓦时每千克的能量密度。假设 Model 2采用能量密度约为270至280瓦时每千克的固态电池，在保持40千瓦时容量的前提下，电池单体的重量仅为140至150千克，整个电池包的总重量约为180至200千克，因此整个电池包可以减轻80至120千克。对于 Model 2这类紧凑型车辆而言，这种减重能够提升车辆的灵活性，略微缩短制动距离，并在无需增加电池容量的情况下，使实际续航里程提升约 5% 至 8%。耐久性，磷酸铁锂电池在耐久性方面表现出色，通常可以承受约1000至2000次深度充放电循环，之后容量才会衰减至原始容量的 80%。如果单次充电的实际续航里程达到230至250英里，那么一个能够实现1500次循环的磷酸铁锂电池组可以提供约35万英里的使用寿命，而早期固态电池的目标通常设定在2500至3000次循环。如果 Model 2能够达到这一水平，其循环寿命将比磷酸铁锂电池提升约 50%， 相较于2000次循环的磷酸铁锂方案，这使得特斯拉能够允许用户更频繁地进行快速充电，而无需限制充电功率或充电上限，即可保障电池的长期健康。快速充电固态电池技术在快速充电领域展现出另一项显著优势。虽然磷酸铁锂电池也支持快速充电，但长期高频次、大功率的使用会加剧电池内部热量的积聚，并加速电池的劣化。而固态电池在整个工作范围内都具有更低的内阻，这意味着在大电流充电时产生的热量更少，温度上升更缓慢，系统触发功率限制的可能性也随之降低。这使得 Model 2车型将 10% 至 80% 的充电时间缩短至10至15分钟的目标，在保持良好长期性能的前提下变得更加现实。这也使得特斯拉可以采用容量更小的电池组，同时仍然提供具有竞争力的充电体验。安全性是消费者在选择电动汽车时最重要的考虑因素之一。大多数电池火灾都源于液态电解质，这种物质在过热时会气化并被点燃，进而引发在电池单体之间蔓延的热失控。而固态电解质呈固态，挥发性低且抗燃性强，在常规使用条件下，固态电解质使得热失控更难以发生。如果 Model 2采用固态电解质，特斯拉将获得更大的安全缓冲空间，既可以强化防护措施，也可以减轻重量，以提升车辆的碰撞吸收能力。对消费者而言，核心价值在于固态电解质版本的 Model 2可以稳定运行数十年，风险更低且长期使用更可靠。时至15年的持有成本分析，固态版 Model 2的经济性。对于特斯拉 Model 2固态电池版本的潜在买家而言，一个核心的问题是，持有该车10至15年的总成本是否低于选择磷酸铁锂版本或燃油车。这个问题的答案需要综合考量购车价格、年度运营成本以及长期的残值。在购车时，最大的成本差异将源于每千瓦时电池的价格。当前磷酸铁锂电池组的价格区间约为每千瓦时100至120美元，而固态电池在早期预计将维持较高的价位，大约在每千瓦时150至200美元。随着生产规模的扩大，以一个40千瓦时的电池组为例，磷酸铁锂电池的成本约为4000美元。而固态电池组在高价区间则可能达到约8000美元。尽管固态电池组所需的冷却硬件可能更简单，但可以肯定的是，固态版本的 Model 2在购车价格上几乎肯定会比磷酸铁锂版本贵上数千美元。购车后的主要成本在于能源消耗。假设 Model 2车型的平均能耗约为每千瓦时行驶4英里，如果在非高峰时段充电，电价约为每千瓦时 0.12美元。那么每英里的能源成本约为3美分。相比之下，一辆油耗约为30英里每加仑的汽油车，如果油价为每加仑3美元，那么每英里的燃料成本约为10美分。假设每年行驶12000英里， Model 2每年的耗电量约为3000千瓦时，成本约为360美元，而燃油车每年的耗油量约为400加仑，成本约为1200美元，每年的差额约为840美元，10年累计约为8400美元，15年累计约为12600美元。虽然固态电池本身并不会显著改变电费成本，但其更轻的电池组可能有助于降低电池老化过程中效率的损耗。磷酸铁锂电池与固态电池之间最大的经济差异可能在于长期的衰减性能。磷酸铁锂电池通常在经历1000至2000次有效的充放电循环后，容量会下降至约 80%， 而固态电池的目标是达到2500至3000次循环。其核心目标并非仅仅是临时延长续航里程，而是降低车主在10至15年内需要更换整块
块电池的概率。对于售价15000美元的车辆而言，更长的循环寿命将大幅降低电池在长期使用过程中成为高昂负担的可能性。残值是影响总拥有成本的最终考量。电池的状态是二手电动汽车最重要的单一因素。搭载磷酸铁锂电池的 Model 2在12至15年后，如果电池容量下降至 70%至 75%， 可能会让二手车买家望而却步，因为他们会担忧潜在的维修成本。而如果固态电池版本在同等周期内仍然保持 80% 以上的容量，并维持可观的实用续航里程，那么买家将更有信心支付更高的价格。对于预算有限、计划长期持有 Model 2超过10年的家庭而言，最终车辆仍然能够保有显著的价值，将成为整体财务规划中的关键因素。归根结底，特斯拉选择在 Model 2车型上首发固态电池，充分展现了市场竞争压力、成本压力以及消费者对长期使用需求的高度关注是如何重塑电动汽车市场格局的。这项战略究竟是一项突破性的创新，还是一个大胆的冒险，最终将取决于固态电池在实际应用中的表现。如果您需要更清晰、基于数据的电动汽车深度分析，请记得订阅并持续关注我们的频道。